麦哲伦丝绸 Sutra Harbor 里面的 Ferdinand， 他们最出名的其实是他们的海景。4个人的话只能订到这里。那如果你要 The Signature Table 的话，就一定要跟他们提早订。他们有2张临海的这样子的桌子，但是每天晚上几乎都是订满的。由于刚才那个4个人的桌子实在太小了，我们就换了1张桌子。This is bigger。前段时间他们有邀请一个意大利名厨，可惜已经飞走了。听说他飞回去的时候还刚好遇到中东停飞，下次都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再来了。没想到中东的战乱都影响到厨师的飞行了。Main course 的价钱大概是85到600不等。先上了一道前菜是鸡肉，这道叫做 Conchiglie Carbonata， 还有 salad。这次叫2个战斧牛排。Are you gonna light it up? No 我还以为他们会点火表演，结果没有，只是表演切牛排而已。Perfect。这个 Tomahawk 战斧牛排配了4个不同的酱料，每个酱料都很好吃。你会讲中文啊？我会讲中文。怎么你讲中文讲那么好？我爸爸讲，如果我学中文的话，是很多地方我可以做红。这边你不要看样子不像华人的，都会讲中文呢。这个战斧牛排是1.2到1.4公斤，很大份。他们的土豆泥跟烤土豆都很好吃，于是就问经理能不能看一下土豆。This is borneo potato，有点像梨哦。So good。